再来是电动工具的部分，这部分的讲的大部分是台语而已。插电式夹头电钻，插电的电钻，再来打电的电钻，再来插电的弗兰达，再来打电的弗兰达，再来军刀具，打电的军刀具，再来电动破坏锤，电动针啊，电动针啊，再来充电式冲击电钻，打电的，再来充电式起子机，电动罗赖把，再来给水压接机，压接的，再来这是给水压接模具，这一种是压接端子的模具，再来这个是切 ST 的那个白铁管的切管机，这个是在试水的时候的试压机，这个的话是电焊机，电箍，再来这是车牙机，车牙机就是车铁管用的车牙机，车牙机啊。再来这是切断机，切台，再来这是空压机，空布雷萨，再来这是火药枪，灰耳枪，再来这是拉线机，扭线机啊，再来这是在吊挂东西用的小金刚，再来这是高压冲洗机。